早晚的这一击追真的三分，让比分回到个位数的差距。山东队这边的回应，来到小鲨鱼唐汉林，看看坐着打，魏小生过来，这一下两分。阿林在内线是予取予求，两分再收下，还是曹峰再次的找掩护，看看齐婷右侧挑高弧度的三分球是没有投中，现在十分差距，山东队转换，王汝恒造成犯规。王汝恒两次罚球，第一罚中，64-53。来吧，你们既然有加油的声音，就大声的喊出来，追梦队！追梦队！追梦队！曹峰，这边蛇形的突破，上来就 A1，曹峰。在第四节，个人拿出自己得分的爆炸力，不断的为追梦队追赶。两分上篮命中之后，还有一次加罚，现在55-64。曹芳加罚命中。曹芳个人也是追梦队当中现在的得分王，拿到18分。山东队这边上球很快，在第一次机会没有的时候马上稳定下来。王汝恒面对马勇，看看内线飞转身，陶汉林，山东队在内线是绝对的优势。陶汉林拿到19分，李耀强左击手给到曹芳，大概10秒，曹芳再拔一个，再中三分 ，clutch factor。曹芳这一下手感完全打开，59-66。曹芳拿到了21分，现在两队相差的积分。山东队节奏非常棒，看看27号刁振浩突进来之后左手上篮没有中。哎，咱们是一支球是威力走步了，可惜了，这次机会失去，走步了。现在7分的分差，在曹芳连续的上分追赶之后，比分7分分差，我们再给追梦队来点加油声，追梦队，追梦队。王汝恒找到队友在右侧三分，这下没有投中，但是山东队对篮板把握得非常棒。看看20进攻，找着掩护，漂亮的欧洲步上篮，哎，可惜球是弹出来，差了一点。追梦队这边找中间李耀强，两分再上进，61-66，5分差距。在第四节，追梦队拿出自己的气势和强度，保持追赶。山东队现在5分领先，陈佩彤漂亮的背转身进来之后找打板，陈佩彤命中2分之后，帮助山东队暂时稳定局面。这一下马布里教练请求暂停，68-61。Superman, you here? 来，注意看，三十超，你的位置在这儿。No matter they run zone or zone or man. 不管他们怎么防盯。You gonna dribble handle. 曹芳过来，手递手。Okay, and then you gonna go through. 手递手之后，曹芳，你看你的位置。这个曹芳在这，看他要位的时候，唐汉林在这，你看一看，你得阅读。刚才王汝恒在这，对方侧前传到这，不攻内线了吗？听着吧。
看一看内线，你们拿着球，人家打的现在是明星，你们都是些业余的。我说你打那么多年，你在这慌什么东西？自信一点，没关系，控制好，不要着急，冷静一点打的，是吧？好，再回来，七分的差距，现在5分21秒，追梦队在不断的追赶。比赛回来，要听到各位给到追梦队的呐喊声、加油声，追梦队，追梦队，追梦队。曹鹏还能保持手感吗？再来一个，曹鹏头疯了，不要忘了他的外号，关键因素 clutch factor 曹鹏。现在三分命中之后，把比分追到4分分差。山东队外线准备投三分没中，这下球27号姚晨浩的救球打到了对方身上，非常聪明。接下来球权还保持在前场，山东队继续进攻。击球直接给到内线，漂亮。64-70，继续给追梦队加油，追梦队，追梦队。利用掩护，马勇寻求一个三分机会，这一次三分没有拿到，但是内线篮板孙凯奇。裁判示意接球，24号王伦的犯规，这是一个罚球的，两次罚球的机会。马布里教练不放过任何一个可以去指导自己球员的机会，所以比赛非常的专注。底盘命中，65-70。第二罚没有命中，两边5分的差距，山东队领先5分。比赛时间还剩下4分20秒。底线裁判追罚无球队员的犯规。曹芳的个人犯规，山东队底线球，潘万林把球传到三分线外，后备左这一下，看看王若恒，这次稳定住，李耀强不断的给身体接触，李耀强把球断下，看看李耀强个人扣篮，扣篮得手。追梦队在这球命中之后，把比分追赶到一个运动战进球的差距。追梦队，山东队这一次准备动作突破，在底角位，山东队没有投中，追梦队的机会，他们能否去扳平五？这一下山东队抢得更聪明，前场3-2，陈飞东冲击篮下，2分拿到。继续给追梦队的身影，追梦队，马勇跳高弧度打板命中，两边你来我往，在最后的4分钟以内掀起比赛的高潮，69-72，还是3分差距。王若恒回给李金宇，李金宇再交队友，看看往里给，先有犯规。前场球，69-72，现在追梦队追到了，还剩3分，直接给到陶汉林，小鲨鱼这一下自投自抢 ，A1 打中。对于陶汉林的内线的优势，追梦队是在这一整场真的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
哎呀，行，不是 ，OK， 往外打，往外打，你点吧。王婉玲，加罚，加罚住。现在神风队再来把优势带到六分的领先，曹芳。变向，来到右侧，继续的再做变向，这一次制造犯规。曹芳在本场比赛，个人拿下了六记三分球，得到了24分。77号曹芳通过个人进攻拿到两次的罚球，第一罚没有命中，掌声也鼓励一下曹芳。第二罚中，70-75。对于追梦队来说，他们要的是每一次防守的专注力，而山东队要继续把局面给稳定住。陈培忠基地找到王汝恒，看看队长王汝恒这边再分底角，再找陶瓦林，还有4秒，陶瓦林这次强打，哎，自己再拿篮板，造成犯规。红队追梦队的32号宋海清个人5次犯满离场，那也为追梦队在本场比赛贡献了全部自己的力量，我们也掌声给宋海清。换上米兰，山东队20号陶安林将执行罚球。第一罚短了，各位掌声也鼓励一下陶安林。追梦队继续的追赶，看看你们的能量，追梦队，追梦队，哦，这一下李耀强在马勇进攻被对方干扰的情况下，非常聪明的拿到了这个机会，现在72-75，3分的差距。李金宇再给内线，陶海林继续攻，再收2分。暂停，马布里教练请求暂停。77-72，比赛还剩下1分55秒。不是你们这个篮板球防的，叫人随便抢篮板了。大家你得把篮板球保证好了，周边有人你得顶一顶。你让对方，我说的打这种比赛，篮板球都输的，是不是啊？把球控制好，该上来上来，把汉林留在篮下，你们其他人后面跟着他，他不是很准。你只要干扰到，注意对方挡拆，是吧？其他人挡拆，你讲一讲吧。汉林，你可以上来，好，是吧？应变快一点。Same thing。同样的战术，再看，就刚刚曹芳，我忘 right here， 你来在这儿 ，Yeah， 你 gonna dribble handle， 手递手，你 gonna go through， 先到这儿，然后手溜过去 ，Ma， you gonna fake like you pass， you gonna fake like you throwing it， 马勇假装传给向日升 ，Come on， you gonna get him right here， you gonna go fake， and then you gonna come right back， 假装传给向日升，然后曹芳你跑一半回来，马勇转身给曹芳 ，If he slips out。You got it right there, man. 2个点，你看米兰那边怎么传 ？OK， 1, 2, 3, 4, 5, 6, 7, 8。现在暂停回来，最后的2分钟的时间，追梦队落后5分。
比赛将会变成怎样的局面？所有人屏息以待，但是你们可以发出加油的声音。追梦队，追梦队，追梦队，暂停回来的第一次进攻，曹芳继续投，米兰收下进攻篮板，再有一次进攻的机会。马勇还有不到十秒，马勇收球自己来，这下知道没有投好，自己抢篮板，再上一次两分打进。马勇判断清楚自己投篮，这下并没有很好的感觉，马上冲上篮板收下两分，74-77，两边再次一个运动量进球的差距，漂亮！这边来自陈卫东轻松抛投打进，曹芳快速把球推进到前场，要去争取时间，犯规！裁判这一次吹罚44号陈卫东的犯规。79-74，现在时间还剩下1分08秒，各位你们的加油声在哪儿？继续给到追梦队，追梦队，加油！追梦队，加油！追梦队，加油！米兰，接下来要找曹芳，曹芳今天在外线6记3分，这个神奇还能持续吗？看看，给到中间，这下球太低了。黄海林成功的防下这一次对方的传球，抢断成功。神龙队领先5分。陈卫东，漂亮的背转身之后再往里走，掌握住节奏，跑没有命中。马勇，看看自己带球往前推进，再给到低位大中，李亚强，76-79，对于追梦队来说。这一次防守至关重要，他们需要防下才能有追平的可能。这边当然交给内线最好的队员陶汉林，还有5秒时间，大范围的转移，底角三分没中，还有7秒，6秒5秒，4、3、2，出手，出界0.5秒，时间到，这时候全场比赛结束，曹芳没有命中追平的一球，79-76，神龙队拿下本场比赛胜利。但是对于追梦队，从开场17分的落后到最后的3分落败，给予追梦队的表现足够的掌声吧，各位，感谢两名球员，也谢谢神龙队给我们展示了CBA 顶级球队的真正强大实力。梁振对抗出手，破防尖刀打中2分，好吧，朱俊霖命中，刚刚非常灵巧，图右手上漂亮，阿姆拉塞底角3分罚中，给到小志成 ，It's a goal， 挑战对方亚布杜拉再来2分，直接传到内线，妄想得够，张子源挑战高永鹏，被盖下来，球出界，大范围的转移，这个横传球太危险了，果然受到了惩罚，江华的传球受到干扰，DJ 突破再分球，球没拿好，这下又是失误。